我们准备出发了，这风刮的老大了，哇，好冷啊！我们买的配菜就是酸菜鱼，还有一个丸子之类的青菜。我以为中午12点之前能到的，结果它显示2点半才到。像现在就好多车来充电了，这边的更多煎饼。等一下吃点煎饼垫一下肚子。我们下去。烧点水，等一下中午拿完菜还要洗一洗。兄弟们，现在11点了，我们先烧一壶水吧。烧水是等一下菜拿回来洗菜。人家下班也走了，现在11点多了。本来打算等东西送到了直接吃，结果早上也没吃饭，现在有点饿了。我们吃点煎饼吧。拿个这玩意叫什么麻辣小零食？昨天我们放的那个人鸡腿也是这个，就这个还麻辣味的，就这个煎饼。本来打算做点米饭，就是酸菜鱼吃的，看样子只能当晚饭吃。我们烧的一壶开水白烧了。OK， 等快递吧。等下饿了继续吃煎饼。朋友们，剪一下视频，再发一下视频，天就黑了。我靠，外边刮好大风了。这2天大降温，好像要零下10几度。把车收拾收拾，拿东西去。大降温，我靠，这风好大，出来就感觉老冷了。这风刮的，兄弟们，收拾完了，掉下来的东西扔在后边了。后面摆了一摊，我们拿快递去。哎，又堆得满满的。我们准备出发了，这风刮的老大了，哇，好冷啊！说实话，要不是看今天、明天有可能刮更大的风，我今天都不想去拿东西。明天的风刮得更大，随便就一个手机剪视频干嘛的，天就黑了。满电是满电，他妈跑起来感觉车搞没劲似的。抓紧拿完过后回来还要收拾东西。太阳能板今天充不进去电，这电也没满。对，现在跑起来它一颠一颠的感觉。看一下导航，看到吗？我们应该到地方了。哇，但是风刮的老大了。啊，这风太大了。我去，好冷啊！就这个超市。OK。买了鸡蛋、青菜。你在哪里住？啊？你在哪住？就在那边，在政府那边。啊？政府那边啊。政府？对，我政府不在那里吗？对啊，就在那里。镇政府有地方住吗？没有，我自己有车，住车里面。在车里住吗？对对对。主要这个等一个快递，一个邮。哦，你在大家车里停个政府门上的，在车里住。对对对，兄弟们，东西拿来了，准备回去。现在冷得很。哇，买了一箱奶，45块钱的奶，不知道好不好喝。24个，鸡蛋放着吧，等一下别颠坏了。好了，我们准备回去。太冷了啊！老板娘对我说明天零下10几度。我去，幸亏上次我们给车装了一个灯，没这灯我都不敢跑了。这天黑了，这灯还行，连路灯也不开。啊，这风老大了，明天零下10几度啊！泡面我都不想要了，我就想吃点煎饼，赶紧睡觉。因为路灯，我真的我都看不见什么路。不行了，我要用导航，它都要关门了。原来这是有大门的，我看到这大门正在关。这风好大，太大了。到达目的地附近，目的地在您右侧，骑行导航结束。到地方了，这风呼的，我们东西在这。OK， 到地方，下去把东西拿上来。啊，这风大的我都无解。收拾完了，哇！现在只能说2个字，好冷啊！我去，我们去车上吧，太冷了。我们等一下晚上吃啥？本来打算下点面的，结果现在不想下。等一下还是吃煎饼吧。我们尝一尝这个牛奶怎么样？我这里边没有灯，
但是要开利便器。哇，还可以啊，有酸奶的味道。对嘛，我去吃点煎饼去，还要剪视频了。朋友们，压根就睡不着啊！我靠，这风刮得老大了，手机是拍不到。明天还要刮一天了，零下十几度又来了，这风是一阵一阵的。我现在睡在这地方，感觉到处都在漏风，睡在床上还冷，我就服了。睡不着也眯着，我现在用这些板给它挡起来。这风是往这边刮的，算了，先睡吧，太冷了。本来打算睡的，怎么这风越来越大了？我靠，什么情况？不要下雨就行了。啊，这地上一片树叶都没有了，刮得干干净净的。天上的月亮不错，哎，还是看着月亮睡觉吧。每天晚上我都欣赏着美妙的月亮睡觉。现在天亮了，虽然零下十几度，我感觉还行，不是太冷，就是脚凉的一夜没把脚不热了。但是它老是刮风啊，这个声音，车里面有那种异响，看到没？就跟玻璃敲玻璃声音似的。现在小，夜里面大的时候都哗嚓哗嚓的。哎，我估计水之类的全部冻起来了。今天煮酸菜鱼还没水煮了，零下十几度，还行吧。我把头蒙起来睡觉，就是脚现在是凉的，夜了脚还是凉的。天已经亮了，现在都7点了。今天还要刮一天的大风，等一下搞点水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